怎么样？你好吗？好。最近真的很常来台湾。对啊，我每2天来一次。几乎哈。对啊。可是来台湾是最开心的，因为那个飞机最短。哦，也是。1个多小时就。你根本也没有干嘛，然后，但是你这样都根本连休息都也还没有，真的算休息到就已经准备要降落了。对。哦。可是这样挺好的。你喜欢，你反而喜欢这样。就像是我在家里面去那个什么西贡啊，就很远的那种，比较远的地方哦。对了，差不多那种感觉。对。你看，这个要不要摆这边？好。你要摆吗？还是？好啊，摆吧。我好像还好哎，但我觉得我好像要坐过来一点点，这样可以吗？好，都可以吗？你觉得呢？可以。我喝水的时候就这样。太边了，你知道我吧？对，好。给我金狗也太长了，因为我们的金狗非常长，这样啊。OK， 来到了晚上的8点钟了。今天晚上亮人 DJ 节目时间，坐在我对面的他，其实刚刚我们也在预告，昨天也在预告，前天也在预告，包括你自己的 IG 也已经预告。因为你是昨天嘛，昨天我看你坐在飞机上面的照片，然后我心里都觉得特别有那个临场感。因为今天没想到他就出现在我面前了，让我们来欢迎 Jam 邓紫棋。Hello， 大家好，我是 Jam 邓紫棋。我们的这位差不多姑娘。不差不多的姑娘。现在已经不差不多了啊！对，不差不多的姑娘。这次带来的这张全新的专辑叫做《摩天动物园》。那其实我们刚开始在聊天的部分，先讲到最近真的跟台湾非常的有缘。对，我3天来一次台湾。等下这个话没有任何的，就是完全就是一个，因为你刚刚说你来都是一种很舒服的感觉，因为就是对这个 traveling 这个通勤，因为在香港去台北的飞机非常快就到。然后所以昨天晚上偷的那张照片，你会想说，对耶，这次是因为我记得你发片记者会，那当然还包括了几次的演唱会啊，然后今天又回来，为的当然除了这个跨刀相助之外，还包括了自己的音乐作品推出《摩天动物园》。那怎么样？要不要先来聊一聊这一次的新的作品最大的一个不同，当然就是一手包办这件事。感觉怎么样？有没有什么样的心路历程？从 A&R 到，当然词曲这是不在话下，还包括制作等等，整个的这个专辑的概念，而且才多久？7个月，不到8个月。对啊，我觉得好夸张哦。你是为什么？是唱片公司给你压力吗？还是你给自己压力？不是，是因为什么行程上面的？没有，就很简单，因为我今年4月离开了我的前公司，所以我自己开始了一个新的道路的时候，我必须要有作品。对。就这么简单，就这么简单的一个。那你给自己一个，所以你当时没有说一定要什么时间之内生出这一张专辑嘛？那为什么就是说怎么讲，速度上面来说，感觉真的好快啊？因为其实虽然呢，听起来这个好像对我来说是一个全新的一个挑战，就是词曲啊、制作啊、视觉啊，整个专辑概念，可是也很坦白讲呢，这张专辑是我非常非常真实的经历，尤其是最近的这几年，甚至我最近这几个月，真的太戏剧化了我的人生，所以这张专辑的灵感呢，几乎都不用去寻找。所以对，因为我们如果说，这就是为什么我觉得有的时候还是要让大家买专辑的原因嘛，因为你可以看得到很多不一样的故事。特别也要跟我们现在正在收看我们的影片的朋友们说，前面其实今天他也分享了一些自己的心路历程，然后包括了比如说跟黑暗有关，但是同时你还是可以选择做别人的光明。那当我在看到这个文字的时候，我心里头其实有那么一点点觉得好像怎么讲，觉得有点就是说不舍你那么年轻，然后感觉好像真的经历过很多很多，当然一切都是 for the better， 就是现在一切都是这么样的光亮，但是似乎好像真的背后有很多很多的跟黑暗相关的故事。我是觉得呢，其实也不算一件坏事，因为当你越早看清楚这个社会真的就像摩天动物园一样，就是真的无论你文明怎么样去进步，其实人还是摆脱不了原始的兽性。你越早知道这件事情，你越早可以醒觉。我觉得觉醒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如果你可以一直觉得这个世界很简单，你可以一直活在一个幻想、一个童话里面，可是
当有一天你真的发现这个世界有多黑暗的时候，你只是觉得曾经的自己很惨。因为确实，我觉得每个人都一样，从那个孩子那一天，然后要变成转大人的这一天，其实有的时候真的是需要某一个程度的一种契机。那当你历经到了这些，譬如说所谓的黑暗，或者说所谓让你觉得原来要看清这些事情的时候，你的当下的心情是怎样？你是马上会想到要变成一个创作灵感吗？还是？通常我就只是就是发泄出来，写日记的时候，觉得非常失望吧，就真的失望过太多遍了。这个世界永远可以挑战你的心极限，就是永远可以给你更失望的东西。可是问题是，我觉得这就像你自己写的，就是因为经历过了这些，你说难过也好，或者是所谓的暗黑的这一面，但是反而就自己可以选择要变得多光明，这也是操之在自己。我觉得是一个进化。以前你会觉得这个环境让你开心，身边的人让你开心，所以你可以开心。有一天你发现根本这个世界就是很残酷的，你才发现其实你更自由，因为你的开心是掌控在你的手里，不是这个环境让你开心，是你自己选择开心。也对耶，可以这样子推敲，确实是没有错。其实我在这一次的专辑里头，待会我们也会听到的，包括了现在当然这个《摩天动物园》是专辑里头的同名作品，同时也算是为整张专辑的风格还有想要传达的这个讯息当做一个怎么讲，一个主题，就是一个定轴。但是譬如说待会我们会听到 Fly Away， 我觉得里头也有很多不同的讯息跟 message， 我觉得可以来值得好好的探讨。听到这首歌就叫做《摩天动物园》，里头不同的动物的出现，但是同时刻画出来的那个故事，我觉得是非常非常生动，然后比喻出来的那个意境也是很明确。一起来听看。既然不好意思，我们没有办法放整首，但是说实在话，大家摩天动物园其实听的已经是非常的滚瓜烂熟了。但是我接下来要跟你分享的就是你想听仔细哦。好，来，这边。Hit FM No.1 Friday 流行音乐全金榜。OK， 我们在这个奈玩 DJ 节目的现场当中，每一个晚上我们都有一个小的 segment 叫做 Hit FM No.1。刚刚你应该也已经听说了，你在我们的 Hito 中文排行榜上面拿到了专辑，那是一个 album chart， 专辑你已经拿下了冠军。现在的这一首是来自于流行音乐全金榜上面的冠军作品。我们哪一首啊？叫做句号啊。现在我们所听到句专辑听太熟了，每一首歌都心头肉这样。这首歌曲是句号，然后恭喜你，所以今天晚上也是我们双料冠军。我还要跟你分享，这个是完全真实的故事。这一首歌曲是我在2019听的最后一首歌，跟2020听的。是吗？你知道为什么吗？跨年的时候听。我跨年的时候不是，我跟你讲为什么，你知道吗？我印象超深的。这11点59分的时候，我去接我的家人。然后后面因为有小朋友都睡着了，所以我就很安静，就坐在车上，然后等家人来。结果旁边一台车就是也是在就是计程车一样，很大声的在放这首歌。因为那个时候句号已经开始在主打，已经在宣传了。然后我就觉得说，句号，然后摩天动物园里头的歌还没有几天的时间，果然邓紫棋的穿透力不是讲假的，这样就马上就是大家已经开始在播放，所以我对这一首歌曲，我觉得我自己也有一种程度上面 personal 的这种个人的连接在其中。要不要跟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一次冠军的感觉？句号这一首歌其实是整张专辑我第一首完成的歌。哦。对，我4月初离开了我前公司，4月底吧，应该就做完了这首歌。也是一个，因为这首歌曲本身在描述的确实就是一个顾名思义叫做句号，是一个故事的尾声。然后这一次的邓紫棋也是很有意境的，把这首歌曲其实严格来说它是专辑的最后一首，对不对？所以其实这首歌真的是，所以你反而是从一个 ending 一个了结开始回过来创作自己的这张专辑。其实呢，维基百科里面我查到的句号的定义就是一句句子的结束，可是是新一句句子的开始。所以结束永远都是一个开始，就象征着新的开始。对，你这样也对，对，这个背后有一个东西我要问一下，句号2个字，你需要去查维基百科吗？我真的在上面查了，真的吗？我在 Google 上面打句号，看会有什么。OK， 看到这一句。所以这首歌曲本身，你那个时候也是应该，我相信了，毕竟是一个过程，
所以这首歌的出现，或者说你想要表达的故事，应该很快就完成。很快完成，因为老实说呢，大家可能以前听过我很多那种苦情的歌，比方说泡沫，那些真实的一些情感经历，特别快就写得出来。而句号这一首歌，其实我的感受像失恋一样，所以也是很快就写完。所以毕竟它就是比较贴近心情的故事，所以其实我相信那个带出来的变更加的鲜明。对，听到这首歌就叫做句号，同时也是我们今天晚上听的Number One。坐在我旁边的他是我们今天晚上的双料冠军，他是 Gem 邓紫棋。一点点广告，待会儿回来我们要继续聊专辑哦。好。继续再回来，今天晚上的奈湾 DJ 节目时间，坐在我旁边的他是我们的今天刚刚说了嘛 ，Hito 中文排行榜冠军，流行音乐全金榜冠军 ，Hit FM 的大台柱，他是 Gem 邓紫棋。Hello， 大家好，我是 Gem 邓紫棋。哇，好多的 title， 不过同时也让我们真的久等了这张新专辑叫做《摩天动物园》。我们现在听到的歌曲是专辑里头的另外一支主打的歌曲，叫做《透明》。那其实我们刚刚就讲到，最近不只是常常来台湾，比如说你还有拍，我看到你拍 vlog 啊，是 vlog 还是 vlog？Sorry，vlog 就是记录你的生活的点滴，然后你去逛台北的这个唱片行啊，然后跟大家来互动啊，其实这个真的还蛮有趣的一件事情，把你自己的生活的点滴跟我们一起来分享。最近还有在准备一些什么新的怎么样？我昨天晚上拍抖音拍到早上6点37分才睡到床上。哎呦，真的就今天就等于你是今天早上才睡？对啊，我只睡了4个小时。抖音不是很短吗？你要拍那么久？你不知道吗？抖音30秒要拍30个小时的。哦，所以去无存菁，你要把最棒的最后的一个最美的那个30秒。对呀。那你认真讲，你拍一个抖音要大概rehearsal 啊，然后正式来啊，大概要几天？我觉得要看难度。平均值给我们一个平均。平时可能比较快，平时可能半个小时、1个小时什么都可以拍完。昨天那个很难，因为我昨天在研究一个手舞。对。然后手舞大家都我们现在也有在拍摄哦。你不要叫我做一次，我很难的。6点37分你睡了就忘记。我忘了，因为人家的手舞是单手的，我是双手，而且我是反过来的，就是人家要做9个手势，然后我左右手是反过来，1、2、3、4、5、6、7、8、9跟9，你要从倒回来这样子做。对，同时，所以我的那个是超难的，我学了几个小时。那个你说你6点37分上床睡觉，你几点钟开始？应该12点吧。哇，真的整整搞了6个小时，就为了30秒。对呀，没有7秒，这个东西7秒哦，对，为了这7秒。对啊，那只能说，反正上抖音去看就对了。你讲到拍摄的东西，我接下来也要问。其实我们刚刚在讲这个摩天动物园，聊到比较多是故事的背后，但是我一定要问你，就是这一次所拍摄的这个 MV， 我觉得太有梗哦，就因为你是跟你们叫他帅导，对不对？对，廖仁帅，你跟帅导一起的合作，但是这一次的这个 MV 里头蕴含了你自己在这个你的社群网站，你有跟大家分享很多什么 Joy Division 啊、Michael Jackson 啊、Green Day 啦、Nirvana 这些不同的一些 arts， 这个真的是艺术品融入在你的视觉的 MV 里头。你这支 MV 可不可以跟我们聊一下背后的创作？你是全部都交由帅导一手来主导吗？还是你有投入一些我当时喜欢听这一张专辑，那张专辑我想要加一些这种视觉进去？其实是这样的，我觉得就是帅导非常厉害的一点就是他拍出来的东西，一个 MV 不是只是美美的对嘴，它是很有含义的。我一开始给他这一首歌，他看到词，他听完整个曲，我就跟他说了一句话，我说我整张专辑包括这一首歌，它的中心思想就是文明在进步，可是人心还是摆脱不了那个原始兽性。然后他为什么可以想出来就是这么多的不同的一些唱片这样子，其实也代表着这个行业这个文明在进步，是一个这个行业的一个进化史啊。所以才会有不同的唱片，不同的那些电影的场景啊，有名的那些地标，其实它就是代表着一个人类历史，这个行业历史的一个进化。所以在这种场景上面，我们去拍这个 MV，它就可以突出这一首歌真实的含义，存在出现想要表达的这个故事的呼应其中的主轴。但是我也要问，因为几乎我有看你的拍摄的这个花絮，
你几乎都是处在一个什么东西都没有的一个绿色的棚子里头，然后你一下要骑恐龙，是吗？是骑是大象还是骑恐龙？那个是兔子啊，兔子，大兔子，然后一下又要被什么？是哪一只动物把你吊起来，对不对？两只手，什么东西都看不见的状况之下，哪一个情境是你觉得你还记得吗？哪一个情境是最难揣摩、最难？我觉得最胆跳心惊的吧，就是那个魔鬼手把我放掉，然后往下对着往下掉的那个，因为我很怕离心力，可是我拍那个的时候我是吊着威亚，然后呢吊威亚把我吊到高就算了，他还要放我下来，就我真的是下坠的，所以我是真的怕。因为你有讲说，我记得没错，你说你有跟 skydiving 有关嘛，对不对？以前你有去跳伞过还是什么，然后但是所以因此你非常怕高。那你叫你的没有，我本来就怕高，就怕离心力这个东西，就是怕那个下坠的感觉。那这样也不能去玩游乐园啊，那个。我从来没有玩过跳楼机，真的太怕了。我只敢去玩海盗船啊、过山车，可是跳楼机真的没有。就没有这个，这没有不在你的考量之内，还是去逛动物园比较好，对不对？我们现在听到的这首歌曲是在专辑里头，我觉得也是另外一个会让大家想要抢先来听的一个亮点，因为这首歌曲是跟 Eric 周兴哲一起合作的《别勉强》，要不要来为我们分享一下这次的合作的背后的故事？譬如整首歌曲的创作啊，当时是有先想好吗？讲好吗？然后，当然我在想周兴哲的歌声，还有包括他演绎情歌的技巧，整个大众化区大家听音乐的人应该都知道，所以当时是就先已经瞄准好了这个。不是，我是先写完这一首歌之后，我幻想我应该跟什么样的声音一起去唱，然后我就想到 Eric。合作上面来说呢，就是马上就完成了这一首歌曲的录制吗？还是他，我觉得非常感谢他，因为他是最早班机来香港，最晚班机录完之后，最晚班机回去，他是一天里面完成整个。真的啊？对，在台湾我们这个东西叫一日生活圈，就是一日就一天嘛，生活圈一直就说。他真的是飘飘，真的就一来就，所以一天之内就搞定了。对啊，你看你这一次你的专辑从谱写、制作、录制什么的，都用一个高效率的方式。那最重要是他在录音室里面表现好，才可以这么快。也对，两个人的合作很有默契的这一首歌曲，一起来听听看，叫做《别勉强》。OK， 我们在今天晚上的节目时间当中呢，今天访问到的这一位，他是摩天动物园的园长。然后刚刚我们也听到了跟这个 Eric 周兴哲有合作的对象，同时呢，我今天能够访问到他，我很开心。尤其我们现在听到的这首歌曲，堪称是新一代的24孝的代表，他就是 Gem 邓紫棋。Hello， 大家好，我是 Gem 邓紫棋。新的专辑，我在想，很多的朋友们都是这样，就可能会先来听主打歌，然后先把这些熟悉的、最近在排行榜上面的先听一遍。但是我觉得每一次来。有艺人来，我们要深度的聊，一定也要聊一聊专辑里头其他的一些大家值得一听的作品。那为什么我会说什么24孝？这开玩笑的讲哈。那因为这一首歌曲叫做萤火，然后我觉得是一首很动人的歌曲，但我还是想要请 Gem 自己来为我们介绍一下。萤火这一首歌呢，顾名思义，就是在专辑里面，它象征的动物是萤火虫。萤火虫就是在黑暗里面给你一点光亮。其实我觉得特别像我的妈妈，就是我觉得无论这个世界怎么样对待我，她永远都是爱我。而且我觉得里头的这首歌曲的歌词其实篇幅也算是比较长的一首，然后我就感觉到哇，真的是 Gem 的心里头一定对自己的母亲有很多感谢之意，然后有很多话要讲。平常的你是我很愧疚的，不是你是那种有爱有感情，但嘴巴不说，而且经常发脾气啊。这种女儿我最害怕，你知道吗？还是希望要。我觉得以后我有小孩，我肯定有报应的。干嘛这样讲？但不会啊，所以那就是人家可能小朋友那轮到你要等28年，然后才会等到这些。对呀，我觉得我惨了。不，这一首歌曲的创作。所以你看，因为专辑里头的再次的呼应到所谓的光明面跟黑暗也好，然后我觉得这首歌又有一点点怎么讲，恰到好处的放在算中间的位置。所以整首歌曲、整张专辑听起来，我觉得一刚开始的摩天动物园，然后那个流畅的感觉，确实一刚开始有一些比较黑暗的味道，暗黑啦，应该讲暗黑。到了萤火的这一个阶段，真的觉得有一种光明的感觉。
呈现出来。但我接下来要分享的这一首歌曲呢，就是在专辑里面我自己本身我很爱的一首叫做 Fire。我很喜欢这首歌，我也很喜欢。我觉得它的 punch 很重，然后听起来很过瘾。然后我默默的觉得，搞得我在帮你出主意一样。但我觉得默默觉得这里如果在演唱会场，是不是应该会觉得把这首歌的曲目可以搬比较前？哇，你是想要剧透吗？你有没有一点这样？不是真的。我已经大概排了，如果我要做你已经有了，他是在比较前面。我觉得这首歌不是对，是认真，我们没有套好招，是真的。我觉得听这首歌，我觉得它是一个怎么讲，让人的情绪可以 build up 起来的一首歌。但当然，我理解说摩天动物园一定会是在专辑的开门见山的一首，但我这首歌，我觉得也是听了会跟着那个情绪会带动起来。那你聊聊为什么你喜欢这首歌？这首歌其实也是我自己的心声，因为有一段时间呢，我是很忧郁的，就我每天都哭，每一天都哭。我妈妈有时候进房间一看到我就在哭。你这大概是什么？因为我们大家每次看到，总觉得你总是带了去年吧。去年。其实我觉得我非常忧郁了几年。只不过不同程度，然后我发泄的方法不一样。有一段时间我是每天在哭，有一段时间我每天在吃，所以其实是心理非常不健康的一个状态。然后我回想当时，其实就像我歌词里面所说的，我不需要被安慰，只想要找到听见的同类。就是我有时候只想要去告诉别人，我只想要别人理解我现在有多不开心。我不想要任何人来给我提供那个怎么样去开心起来呀，没事的，一切都会好的。我听到这种话最觉得苦恼，因为我觉得你就是不懂，你才会觉得才会好。因为其实坦白讲，我们常常就听到社会当中，其实真的不是有很多人可能有一些不一样的关卡啦，然后有一些不一样，比如说讲牛角尖啦，但是往往真的说不知道说要用什么样的方式去陪伴他们。所以其实当我听到这首歌的时候，我也是专辑拿来就先顺着听，我就觉得还好，这时候我有专辑的歌本，那就可以比较了解完整的故事，而不是光是这样片面去听着，这首歌怎么突然这么样的黑暗，那样子的感觉，原来背后是有很多的故事在其中。那这首歌的谱写，让你要回去那个比较黑暗的或者比较忧郁的时候的自己，会比较，你会不想要触碰那一段吗？或者是写起来会是很？不会，我其实我觉得写歌对我来说是一种疗伤，一个发泄。对，我一定要找到出口，所以我才写歌。很多我自己非常不开心的阶段，我也是因为写歌，所以才抒发了，然后发泄掉。我非常需要写歌。所以那你看，我们刚刚就讲到说，有光明的歌曲像《萤火》，然后《Fly Away》这首歌，但虽然它的呈现比较暗一点。它的那个气氛比较暗一点，但我觉得唱起来其实你是很有 power 的，所以这中间是有一个不一样的反差在其中带出来的那个 power 的感觉。其实 Fly Away 这一首歌呢，在专辑里面它象征的就是猫头鹰。为什么那个副歌 Fly Away 那边这么的释放？是因为我想象，其实就像一个猫头鹰，它在一个树木上面。它是一个夜间动物，它跟这个世界是反过来的，没有多少人了解它。可是那个副歌一进来，就是它展示自己飞往属于它自己的天空的那一刹那。对啊，这样听你这样讲，到时候再听一遍这个 Fly Away， 那个感觉味道就会有。就是你很想要逃跑，然后你很想要飞往一个可以让自己快乐的地方，所以你一直在寻找的这种感觉。所以同样的，我相信不管什么样的状态当中，你可能听这张专辑你是用一种很舒服的方式，或者单纯是想要去 appreciate Jam 的声音的方式去听。但是同时我觉得怎么讲，一定有人是想要，如果说你也是在经历那种心情上面可能比较低潮的状态上，一定会有人也是想要来听你的声音，想要听你的故事，但是也会想要给你一些安慰。那就同样的也希望可以透过不同的创作，甚至于音乐，试试看能不能找到不一样的出口。好，最后我们还可以再听一首歌嘛，一个片段。我想要聊聊这一首 Walk on Water。每一首歌如果你都可以有动物的话，Walk on Water 会是一个什么样的？耶稣蜥蜴。因为耶稣蜥蜴这一种蜥蜴呢，它在逃生的时候，它是真的可以 walk on water。对。
它是一个陆地动物，可是可以走在水面上，我觉得太厉害了。因为 walk on water 这个东西本来就是会想到的，就是对不对？就是对啊，会想到 Jesus， 就因为他会 walk on water， 但是你给他这样子的一个串联，也对哦。这首歌曲听了也是一个重拍很开心的音乐的这个曲风，所以我特别想要用这首歌曲把它当做一个结尾。我们一直不断的在聊，其实时间已经到了差不多了。真的啊，很快啊，很快啊。那最后的时间问问看 Jam， 那当然2020才刚刚开始，还是要听听看新年的部分。这张专辑之外，你刚刚也讲了，你心里头开始在盘算一些什么曲目啊，等等等等的话，意思是，我新一年继续想要 walk on water， 就想要继续去做我以前觉得自己不能做到的事情。像我以前觉得我除了写歌跟唱歌，我没有别的事情会，因为以前一直别人都是这么告诉我的，你就好好去唱歌吧，你就别管了其他什么什么什么，你就你不懂。所以，我的那个 Siri 突然跑出来说我都搞，什么意思？我都搞就是我也这么认为啊。哇塞，Siri 也这样，哇，这个没有剪接 ，Siri 都听到了 ，Siri 听到了。刚刚这个有没有录成 Vlog？ 可不可以摆在 Vlog 里头，摆在 Vlog 的一部分？好，但意思就是说，新的一年你不给自己再也没有任何的限制，对不对？所以你的意思是说，我们这些歌迷们、粉丝们可以期待的是，可以是多过音乐。多过一张专辑，对，如果我有办法把以前我觉得我没有能力去制作音乐，可是现在我给大家这一张专辑，那以前我以为可能我一个人或者怎么样，我不可以去做一个演唱会，也许我有可能会做到。以前可能任何我觉得不可能的东西，其实你只要带着那个 walk on water 的那一份信念，那个不要怀疑，你就去做吧，你就走吧，可能他真的会走出来一个奇迹。就像刚刚讲到这个 Fireway 那个意境一样，当他不管是什么样的状态，就用那个比较开阔的方式，然后去面对新的一年所带来的一些新的挑战。那让我们所有的歌迷朋友们也同样来期待 Jam 看看在接下来的这一年当中会有什么样惊奇的作品。我在那之前还要来多听几遍这个《摩天动物园》。对，今天晚上要再次谢谢 Jam 邓紫棋，也恭喜你成为我们的双料冠军。谢谢，下回见喽，拜拜。我们最后还要再可以跟我们在看影片的朋友们来说个拜拜。太率直了吧，太率直了。所以你刚刚到底 Siri 跟你是说了什么？没有啊，我就是在说，我说要完成什么不可能的事，然后他就说我都搞，我都觉得的意思，太搞笑了吧？我都觉得的意思 ，Siri 都在听我们的，Siri 都有在听。好，谢谢你的收看，他是 Jam 邓紫棋，下回见喽，拜拜。拜。